再咁樣繼續去，我哋即係我可能即係下個月或者十二月，我哋追續牌前，我哋可能會交翻個牌俾政府，我哋都唔想去繼續去蝕落去嘅。疫情下旅客锐减，场地关闭，原本已经半死不活的美食车先导计划更加陷入瘫痪状态。当初投资了200万经营三架美食车的张先生说，已经停工超过半年。其实我们都不停都顶到好了，其实我工场我在七月份我都被业主追过租的了，我都被即是被业主追过租，封了工场被执得来。其实我们都想继续去做的，但是你其实我们都见不到有好的因素，好的明朗的出路给我们去做。就算美食车不出车，泊在停车场晒太阳，都要每个月给5000元停车费。张先生还要担心12月要面对验车和保险等一大笔开支。人家食肆可以申请就业，就業啊，你又申請啊，同埋你嗰啲一次性補貼你又可以申請到啊，咁又可以拎埋政府上次嗰啲牌照百萬蚊啊，人哋可以拎齊曬嘅，但係我哋美食車係拎骨住嘅，冇其他嘢嘅已經。即係旅遊事務處嗰邊都冇揾過我哋，我哋都寫過好多信俾嗰邊嘅，都粉頂嘅，但係佢嗰邊次次我哋去親佢都即係好似。話誒同上司講咗，上司講咗，但係我哋都未有頭緒。旅遊事務處嘅數據顯示，美食車生意額逐年下跌，而今年頭七個月總營業額更加大跌，去到得翻50万。全港八個美食車輪替嘅指定營運地點入邊，有三個地點更加全年冇美食車。虽然政府声称已经因为疫情为美食车减租75%，但是事实上多个场地包括迪士尼、海洋公园等美食车停泊位已经关闭，目前全部美食车已经停运。做到灰心有意离场的还有他。修例事件啦，咁就同埋个疫情啦，咁我哋呢一年都冇开过车，最近嗰次就系2019年嘅10月做迪士尼，咁唔关呢两样嘢事嘅，其实呢八个点本身都有佢嘅缺陷，咁我哋一一都反映翻俾美食车计划嗰个负责人，咁但系得出嚟嘅结果就系、是。完全都不會接受我們的問題，只有他說 他就永遠都對，我們提出 的問題就永遠都不解決，變成近這兩年我們都沒有去開會了。其實頭那兩年我們都已經做得心灰意冷，但是看看我們接管做到最後，看看政府會給到一個什麼的答覆，我們怎樣去幫助我們。旅游事务署未有正面回应会不会加码援助美食车或者放宽牌照条件，只是说明白美食车经营困难，并已经豁免续牌费用、车辆牌照费、验车费和租金宽免等。政府正是评估先导计划，会在今年已被最终评估报告。东望记者岑子浩报道。东望想你看新增了赞分任务，每日签到和阅读指定新闻，快啲下载东网 App， 一边睇新闻，一边赚到更多 OM.CC Coin， 换取丰富奖赏。